不管是囡仔，还是少年家啊，还是长辈时代，拢非常介意，非常疼痛，嘛是咱高雄咱在地出身的南部囡仔，天王当中的天王，他都听爱情恰恰，伊继续要唱的这条歌叫做《含泪跳恰恰》，欢迎许富凯。大家好，弟弟哥，我们没有怕吐。华夏尖叫声在哪里？我来第一首歌叫做《含泪跳恰恰》，啊，你俩唱到我做一首哦。敢是有人，有人予我失恋，无爱无恨无怨叹。虽然心嘛苦甲这凄惨，虽然脚步踏甲这呢乱，我嘛犹原不惊人情冷暖，阮的双手有你牵，人在你的身边。无人知影，心甘着自泪跳恰恰。偏偏我是一个袂醉的人，因为总有一天哈最爱的人，我无情的人哈。慢慢慢慢，轻轻松松，我甘愿孤单一个人。谢谢。无我失恋，无爱无恨无怨叹。虽然心嘛苦甲这凄惨，虽然脚步踏甲这呢乱，我嘛犹原不惊人情冷暖，阮的双手有你牵，人在你的身边，惊无人知影。心甘了自泪跳恰恰，偏偏我是一个袂醉的人，因为总有一天哈最爱的人，我无情的人换你哈。我甘愿孤单一个人，人在你的身边，惊无人知影。心甘了自泪跳恰恰，偏偏我是一个袂醉的人，因为总有一天哈最爱的人，我无情的人，哈放哈卡哈慢慢慢慢轻轻松松，我甘愿孤单一个人。谢谢现场的朋友。新年快乐！大家好，我是徐富凯，感谢大家，谢谢。非常的歌，所以呢，恁穿较熟的，等下跟我做伙唱。所以呢，要唱第二首歌，希望呢，2024年的歹代志，安拢放风吹；2025安拢平安健康。当然这首放风吹，谢谢。老师，麻烦我的麦克风较大声一点嘛。阮基山人的，你好。感情亲像风吹雨飞，飞远无地吹。
吹人甲淡孤孤，我的心可比风吹遐艰苦。风吹退，风吹飞，行你陪走，无人来陪。有情深深，永远藏心内底。放你飞，放风吹，放你飞去无后悔。我的饮酒一杯，放在心肝底。放你飞，你紧飞，天边海角无地吹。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？谢谢。你要不要上来？你要不要上来？来，你上来。小心，小心。妈妈在哪里？爸爸是不是？那我们拍一张照片，谁帮我们拍？感情亲像风吹雨过，谢谢。风无地处，冷冷的风来讲情话，假情假意，请你收回。一阵雨，一阵风，风吹人甲淡孤孤。我的心可比风吹遐艰苦，风吹退，风吹飞，行你陪走，无人来陪。有情深深，永远藏心内底。放你飞，放风吹，放你飞去无后悔。我的饮酒一杯，放在心肝底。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？放你飞，放风吹，放你飞去无后悔。我的想你永远藏在心肝底。放你飞，你紧飞，天边海角无地吹。咱的感情哪会一去不回？谢谢，谢谢，好小大哥，好小，谢谢，阿云哥，你好，天王当中合照一下。哎呀，好，来，来，这叫黑掉的尊刷哈。好，这叫一样好，谢谢各位呐，多谢你，我基山人，我基山人，基山人好朋友哈。对，谢谢。对，来让你喝口水，喝口水。亲爱的好朋友，掌声、欢呼声、尖叫声，欢迎许富凯。谢谢。哎呦，缘投上。哦，大家我做到你的场，我感觉真的非常的欢喜。我嘛是啊，我拄到你，我嘛就欢喜。我较欢喜啦。哎呦，今日唱单位的歌哟，欢喜就好。哎，对啦，真的，刚才到家己的故乡高雄唱，我的感受安怎？对我来讲哦，回到高雄的像迄放轻松、放松的感觉。哦呀，对，啊个确实看到足侪人，有的个是阮家己基山人，对我来讲更愈亲切。真正，但是咱永安这个地方哦，咱这天后宫，对，咱这个甲心嘛非常的灵下，咱天上圣庙非常的灵下，当然一定会祝福你。对，我们全台湾人都受到妈祖的保佑，所以呢，对我来讲，妈祖就是台湾的妈妈一样。真的，那希望大家呢，有闲的去拜妈祖，这是上重要的代志。对啦，这个武木大学开了以后，基本继续嘞。你看舞台剧也走了，然后自己本身的音乐演唱等等的，就一路都在往下走。接下来2025年的新希望是什么呢？我跟大家讲一下，我给大家讲一个，1月8号我甲林美秀姐，啊跟王彩华姐，啊跟因组
囝，曹阿姐的查囝。哦伫个三立都会台每礼拜三暗时啊10点。阮有一个节目叫做《瓜田冠军的诞生》，这个节目呢，就是阮台湾行透透行12个农会，哎呦，然后阮就去譬如讲去种菜啦、采收啦，啊，搁有去鱼池啊、哎呦掠香鱼，哎呦，啊去台中饲猪。真的假啊？啊，12间农会，我们把这些农特产品呢，最后呢，我们带到日本推销给我们的日本朋友。所以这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节目，对又能够真正寓教于乐，同时对对对真的可以帮助农民，合家又能够观赏的对而且可以往世界销出去，是让台湾走出去，让世界走进来。对对，所以每个礼拜三晚上10点。三立都会台是对，现在那个 YT 已经播第1集了。哎呦如果你电视也不看到，你也当上YouTube 可以看一下，然后打瓜田冠军的诞生就有了。你今天哦，打开太尬，一定会尬。差不多刚发生一个很有趣的事，是我刚在后台发现我们控音的 PA 大哥不见了，他跑到前面来帮你拍照拍你了，好可爱。对，连他都好喜欢你，谢谢，真的受到周本喜欢。阿南今天哦，富凯有一点点小感冒，他都要刮秋料，我喝不？实力棒不棒？拜托各位，手再借我一次，欢呼声再借我一次，送给许富凯。真的，我甲大家讲者，感谢恁陪我到最后。我相信大家嘛拢用食饱，即摆包菜。有。对。你无唱了，无人没离开啦。哎呦，感谢，谢谢。对，我们希望接下来要继续办更多的演出，好不好？好，接下来我要唱的这一首歌《天气热冷》啊，阿加米酒配。哎呦，这首米酒配，谢谢。掌声欢迎许富凯。谢谢。好，这首歌呢有2个重点，第1个重点就是比爱心，专场的朋友，你若有比，马祖就会保庇。来哦，全场比一下哦，耶！然后宝贝啊，你跟我做一唱哦。一阵风吹来人无我伴，不知影阮的伊敢有加他山。今夜的天星，你一定知影，痴情人思无的心情，如果是三更半暝的暗暝，梦境内充满着有你的空气，不惊月亮笑阮这呢痴，爱你的心袂停止。谢谢。唱唱啊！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米酒配，为你看做冬天的稀白花，惊你受风吹，惊你冷冷规暝，因为你是我的一切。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米酒配，日日夜夜为你。你是我最爱的，很好，谢谢。若是三更半暝的暗暝，梦境内充满着有你的空气，不惊月亮笑阮这呢痴。爱你的心袂停止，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米酒配，为你看做冬天的稀白花，惊你受风吹，惊你冷冷规暝，因为你是我的一切。予我做你小小的温暖的米酒配，日日夜夜为你来吃愈花。一份爱的代价，爱你今生今世，大声一点哦！你是我最爱的。
行你两点几暝，因为你是我的一切。换恁唱哦，无我做你小小的日日夜夜为你来将愈花，是份爱的代价，爱你今生今世，最后一遍，你是我最爱的。给自己掌声跟尖叫声，谢谢，谢谢后面的朋友，谢谢你，感谢。啊，天气真冷，辛苦恁啦。啊，毋过，恁今仔有食饱无？有无？有哦，哦，赞啊！再看这菜色，感觉足好食的，那是烘吧是不是？赞的吼！哎啊，你讲安尼师傅叫什么名？阿达斯哦，我们是不是给阿达斯一个尖叫声、掌声？哦，主角呢，迄色地拢足水的。好，所以呢，要唱最后一首歌，这首歌呢，叫做《天地一声笑》，送给大家，谢谢。祝福大家2025年平安健康，然后呢，大趁钱。阿妹，谢谢。人生的路，一步一点路，有起也有落，一空一分苦。回想每一步，风风雨雨欢喜乐，每一段相逢，来去又何从？听安静的风，微微手啊手，看前程茫茫，心头忧啊忧。若注定孤独，千山万水飘泊流浪，逍遥踮世间，匆匆也快乐。看尽人生无牵挂，若世是命，何必替阮命来输赢？平凡啊，简单心着惊，自然心事了离歌，想过心酸一段，袂孤单。天地一声笑。心情拢散着开花，吹来清风笑容满满，地笑停靠着雨花，轻轻笑一声，有定一生无我无声。谢谢，大家。心头忧啊忧，若注定孤独，千山万水飘泊流浪，逍遥踮世间，匆匆也看。
尽人生无牵挂。若世事有命，何必替阮命来输赢？平凡哪简单想着命，自然心事了离欢，心魂心弦一段，袂孤单。天地之相笑，温柔似海无挂念。若看花风下，心情愈散着开花。做来清风笑容满满，地上轻拍着苦寒，轻轻笑一声，有人一生无怨声。提着几下球，谢谢大家，新年快乐！谢谢，谢谢。谢谢傅凯，非常的感恩，非常的多谢。